Focus， 还有全新的七度底盘，三缸引擎182匹，全方位的安全防护，超拍的360，动力操控都很棒，新车款的曲线优美，都非常出色的一部掀背车，安全、舒适、聪明、超值，最安全、最帅气的就是 Focus。想跟我一起来体验吗？试了就知道。最让我惊艳的就是它的自动驾驶已经可以进步到就是完全跟随着前车的脚步了，它自己就跟着前车进行，然后前车走它就自己走，它只要走我们就走，有没有？我没到，有这个你根本不会想，你就开长途变得很简单的一件事情。不管头部的空间、膝部的空间比上一代好上太多了，后座不用坐，椅子好宽，坐后面应该觉得空间还不错，他还把椅子往后挪。对啊，我还记得嘛，后面还有一个扩大型嘛，对啊，对对对，还有这个中低音啊。人的声音变干净了，然后重低音也比较强烈。这个 BMO 我觉得真的值回票价，对啊，音响是真的棒。就是整个它很，它就是让你很安静，可以去享受你车上的。这台车是我觉得开起来真的会开心的，有试坐才会知道。出发啦！现在都是他在看，都是他在看，你又要转弯了。我都没有，他自己转，你看他还转到外面去，我们还不会，开的比我还好用。可以，你可以不用踩我们要踩刹车哦，他自己还帮我减速哦。稳了，你要稳。我的油门跟刹车竟然没有他的顺。哦，贴背，贴背。这一代 Focus 除了操控好以外，其实安全的配备超齐全。救命啊！救命啊！喊破喉咙，外面都听不到。四代Focus，上！